我想要问一下吸尘器的厂家，你们设计产品就只管吸进去，不负责怎么倒出来是吗？反正自打我买了，每次开尘备前都要先套袋，头发毛絮还要伸手进去掏，不觉得有点过分了吗？好在现在还有国货能体谅我们。那你说不想动手，他就发明了自动帮你倒垃圾，比如有望吸尘器的自动集尘，就真的眼睁睁的看着垃圾没了。你再瞅瞅这尘杯多干净，因为你当甩手掌柜的功夫，垃圾全都转运到了这个尘袋里，等2-3个月满了，一拎一扔，神清气爽。还有平时眼里看不见活的人，也能被这个吸尘器治好眼睛。110度广角绿光一开，各路妖魔鬼怪尽显原形，发现一片消灭一片，全无情节无死角。缠发的问题我也帮你们测试过了，再多再长的头发也不会纠缠不清，因为它的吸口设计在滚刷的前面，相当于头发还没有接触到滚刷就被吸走了，那这还怎么缠？另外吸力的基本功也是过硬的，吸这种大颗粒不会飞溅，地板缝的粉尘也能拽出来。我知道有人会说你直接用扫地机不就行了，可是扫地机器人它上不了床也爬不了墙，但是吸尘器换个刷头立马可以吸床、扫沙发缝、吸各种角角落落，而且做得很轻，你举起来打扫也不会觉得是个负担。所以我打心眼里觉得国产品牌更能懂家务人的难处，价格更低，功能更强。如果家里还没有吸尘器，或者还在用老式倒灰吸尘器准备换的，那有望自集尘吸尘器值得一试。